听得到吗？有。好，哎，大家好，那个很高兴来到台南。然后，为了避免觉得这个只是在介绍产品哦，特别要说一下，就是这个 PrimeHub 还有 Open Source 的版本。那今天讨论蛮多东西，也会跟这个 Jupyter 以及 Jupyter Lab 这个两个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都有关系。好，等一下，让我把。好，那我是 clkao， 那我是一个喜欢写程式的人。那在2012年的时候呢，就是发生了一个意外，就住院。那住院还是要写程式。那在这个之后呢，就发起了 GDMV 这个就是使用科技跟 open source 的精神来推动一些社会有社会意义的一些事情的 project 的这样的一个社群。好，那如果还没有加入 GDMV Slack 的话，可以参加，现在上面大概有8000个。好，那他还是每两个月会举办一次大的黑客松来用各种资料或者是软体的方式来看看我们社会上有什么可以改善的地方。那我觉得这个蛮 echo 我们这一次的 keynote 这个Jerry 他就是有提到，就是说他们的 mission 其实是希望说 Python 这样子的语言 democratize， 就是说让所有的人都有能力去做这些事情，都有能力去分析去用资料来说故事。好，好，那我在两年前创办现在这家公司叫 InfuseAI。好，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让AI 这个事情，就是说你要开发 AI 模型，其实非常非常的复杂。好，那虽然前面一位讲者这个这么年轻就这么厉害，但是这中间有很多很杂的工要做，尤其你是一个团队的话，那我们希望来解决这些问题。好，那我大概会分几个大部分。好，就是说。首先是讲到 Jupyter， 其实是我想 Python 社群一个我不知道算不算 controversial topic， 有的人很爱，有的人很恨，对吧？好，那我花点时间 cover 一下。好，那再来是说，其实它已经是一个 de facto 大家都在用的工具了。那在一个企业环境里面，你要做一个多人的环境，或者是上课的环境的话，有什么样的选择，怎么样来做这件事情？那再来是真的到企业里面，就是说企业里面的 data center 大部分其实都还是也是用 Jupyter。好，但是你要怎么样把它跟它后面的 AI 的流程，或是 Data Science 的流程整个串起来？好，这个也有蛮多很杂的事情要做。好，那再来，我就介绍一下 PrimeHub 怎么解决这些问题。好，那以及就是说，我们看到现在 MLOps 这个词出现了之后，它是什么意义？然后我们现在有哪些面向可以去 approach 它？这个不是我说的，这个是 Data Science from Scratch 这个作者 Joe。他有一个在 JupyterCon 2018年的 talk 叫做 I don't like notebooks。 好，那我非常推荐，就是不管你喜欢 notebook 或 不喜欢 notebook 的人都可以去看一下这个 slides， 非常非常有趣。好，那他当然就讲了 notebook 很多的这个有就是说跟 software engineering 不一样的地方，因为你什么 out of order 啊，或者是 hidden state 啊，这些事情就是让大家很头痛。好，但是也一样是呼应我们的 keynote， 就是讲到就是说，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像是literature programming 的方式哦，你边写边解释你在干嘛，然后让大家看到就是说，你是怎么样去思考这件事情的。好，那in any case 这个讨论串，就是说这个2018年的时候这个讨论串最后的这个Jeremy 就是这个 cargo 的这个 president， 好，那他下了一个最后的 summary， 就是说就是虽然就是说我们在讨论这个好或不好，可是呢，其实这个事情已经Jupyter 这个工具是让非常非常多人在至少 cycle 上面非常 productive， 非常的成功的去做解决了一些问题。好，但是我们花很多力气去告诉大家说不要用这个工具，它有各种坏处 A 坏处 B 坏处，这好意义不是很大。好，就是我们可以当然可以想就是有更好的方法。好，但是你要花那么多力气去 debate 现在的这个做法，我们也许可以去用别的方法思考。那我想再提出一个点给大家去想想看，就是说，这是一个1959年的这个飞行的 challenge。好，这个我记得是英国的一个地方，他提供了一个就是说 challenge， 就是说，你如果能够用没有动力，就是说只能用人力好的飞行，在这个多远 ，1.5 mile， 两个点，好，画一个八，就是飞上去画一个八，然后成功降落的话，你就可以得到这个5万英镑。好，那这个叫 Cram Price。那这个问题它就是有很多人去挑战它，但18年来都没有人解决它。好，因为这想象就蛮难的嘛，就我们现在做这件事感觉也是蛮难的。好，但是这个解决的这个人叫 McCready，
他做的事情他不是直接去解这个问题，他去解另外一个问题。好，他觉得这个问题是说我们没有办法很快的去 try 一个新的飞机。好，所以就是说我们每次就是失败了之后，你就要再花几个月再去做一个新的飞机做实验。好，所以 他想到的第一件事情说 OK， 那我们怎么样把它变成是我们几个小时就可以做一次新的飞机来做一个新的实验。哎，有没有听起来很像 Jupyter 做的事情？好，那所以他基本上就是他用这个很轻很薄的材料来做。好，所以你假设你的设计不够好，一下失败了，那你很快你可以再 try 一次。好，所以他是就是第一个完成这个 challenge 的人。好，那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事情非常的有趣哦，就是说你把这个流程变好，其实你by an order of magnitude 可能不止，它这边可能是快100倍。好，那其实你就开始在让一些不可能的事情变得可能了，因为你有足够大的这个 capacity 可以去 try， 尤其是有更如果不只是你一个人 try， 有很多人可以 try 的话，好，其实你可以做到很多事情。那这个又让我想到，就是说在2004年左右开始，整个就是说 open source 的这个version control 开始走向 distributed 的时候，就是那个时候 Git 刚发明出来。好，那我在那个时候其实也在做相关的事情，在开发一个 version control system 叫 SVK， based on subversion， 但是它是 decentralized 的。好，那其实一开始在开始有这个讨论的时候，就是说，哎，我们到底要不要走向这个 decentralized？ 就很多人就是我记得好像 Python community 也是有一些疑虑，就是说啊，这样不会大家都可以 fork 吗？这个那到底哪一个版才是这个 canonical 真正的这个正式的版本呢？好，所以就是很多很多的 debate。好，但是他其实又改变了一件事情，就是说，他有点真的 democratize 这个 software development， 就是说，其实以前大家是对 forking 这件事情，尤其在 open source community 非常的敏感的嘛，就是说，哎，做这件事情是非常不对，就是你在制造对立啊，或是 whatever。好，那后来呢，这个 Git， 尤其是 GitHub 出来之后呢，其实你就变成 fork by default， 然后，但是我的 fork 的意义是很 lightweight 的，我不是要跟你 fork 一个 project， 而是我有一个很 lightweight 的方式做一个比较有效率的 contribution， 好，送一个 pull request， 好，所以 GitHub 它发明的是 pull request 这样子的一个 concept， 其实是我觉得改变了整个这个 open source 的生态。好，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在讨论这些不管技术啊，或者是说好坏啊，其实我觉得我们可以从它的 impact 来去思考，就是说，哎 ，Jupyter 它可能 democratize 很多事情，然后又让这些trial 变得更容易。所以它其实创造了蛮多 innovation。好，那 Jupyter 其实非常的就是容易取得嘛。好，你就是下 command line 就是 install， 然后开起来你就可以开始做一些事情了。好，那现在也有 standalone 的这个 desktop application interact。好，那 Netflix 里面很多人他是用这个东西来做data analysis。好，那甚至 VS Code 其实也有这个 Jupyter 的 integration。啊，内建的，或者你可以连到这个外部的一个Jupyter server 去。那除此之外，还有很多像 Collab 啊，或者是其他线上Silent Cloud 啊这些hosted services。好，那这样你有很多很多选择，可以让所有的人开始做这件事情。好，那但是这个是刚刚讲到说单一的 user 啦。好，那 Collab 当然是多个 user， 但是你今天如果你要自己 run 一个环境，是让你的不管是医院啊，或者是什么样的学校啊 ，organization， 让你大家来一起使用 Jupyter 的话，你有什么样的选择呢？好，那主要有两份 Jupyter project 里面的 open source 的 guide， 好，再告诉你怎么做这件事情。一个叫做 The Little is JupyterHub， 基本上它就是单机版的 JupyterHub， 所以你就是一个跑一个就是可以 spawn 很多 Jupyter 的一个 server 在那边。那基本上他就帮你开很多 login 进来就帮你开 server， 好，但是你就是还是在那台机器上面。那再来就是这个 zero to Jupyter hub on Kubernetes， 好，基本上大家应该都知道 Kubernetes 就是管 cluster 的嘛，所以他就是把 Jupyter 的 instance 开在 cluster 上面，他帮你管这些东西。好，但是 cluster 真的是蛮复杂的。好，那所以 zero to Jupyter hub on Kubernetes 的这个 guide 它其实非常的长，前面第一个 section 就是 set up a Kubernetes cluster， 那它就有这个大概六七种选项，那其实还是蛮复杂的，就是你每一个东西每一个地方的现在虽然主要的 cloud provider 都有 Kubernetes cluster， 可是你还是要做蛮多不同的设定才能把这些事情就是 Jupyter hub on Kubernetes 正确的跑起来，而且configure 成你要的样子。
好，那我很快讲一下 JupyterHub 它大概的架构，就是说尤其是 on Kubernetes， 好，基本上是没有带 pointer， 好 ，anyway， 就是 user 它会连到一个 proxy， 好，那这个 proxy 会判断就是说这个 user 他自己的 Jupyter 开了没有，好，那开的话就把它放去自己的 Jupyter， 那没开的话就跑去一个 portal 一个 hub 问他说你要不要开一个 server， 好，就这样非常简单，好，而且它的架构是非常 pluggable 的，所以它本身它不一定是绑在 Kubernetes 上面，好，刚刚我们提到有 standalone 的版本。那也有，就是说你可以用 Docker 开，就是不同的人的 Jupyter 的版的这样子的 spawner。好，那甚至它的 authentication， 就是说 Hub 这边的认证机制也是 pluggable 的，所以它其实是一个蛮generic 的机制。好，那只是说最多最常被用的大概就是在 Kubernetes 上面，所以它会搭配，就是说每个 user 自己有一个 persistent storage。好，那所以这个 Kub 它的 plugin 它的 spawner 就会去把这些东西帮你准备好。好，那它的 authentication 就看你要搭配什么样的 LDAP 或者是其他的事情。好，所以基本上就是还蛮单纯的，虽然箭头很多。好，那但是其实这个情境可能适用于你的一个小 lab， 好，就是大家都是一个单纯的环境，然后大家需要的 library 可能差不多。好，然后怎么讲，就是你的运算资源可能也不用太多限制，就是反正大家开得起来就开起来，开不起来就问现在谁在开，然后去把它关掉之类的。好，所以这个大概是一般 JupyterHub 的这个用途。好，那或者是说它开在 cloud 上面，你可以开 auto scaling， 那就是如果你不怕你的账单的这个钱的话。好，那我所知道最大的 JupyterHub 的这个installation 大概是 Berkeley 的那个 data science 的课程，它大概是有就是4000个 user。在 JupyterHub 上面，好，但是它的 JupyterHub 因为它的 scalability 有一些问题，所以它这个它为了 support 这4000个，它是用 sharding 的方法，它开了10个 hub， 好，然后基本上就是每一个 hub serve 大概400个左右，好，那所以基本上就是有这些 standard practice 让大家去把一个多人的 Jupyter 的环境建构出来。好，我们刚刚稍微有提到，就是说在Enterprise 的需求，因为我们公司做这个嘛，那就会问到客户，就是说，你们的 data science 到底需要什么，或者是你们管理上需要什么样的东西？好，那我们就发现那几个需求啊，就是说，你可能要有一个 project 的概念，好，就是大家其实，在进来你这个环境，可是你是 work on 这个 project A、project B， 好，那每一个 project 它所需要的这个library 可能会不一样，好，然后它所可以 access 到的资料可能不一样。那再来就是说 resource scheduling， 那因为有些客户他是买这个怎么讲，家里就是自己建机房啊，好，所以你的 GPU 就是有限的，你要有一个方式去控制说某一个 group 他最多能够用多少，那或者说某一个人他最多能够用多少。那再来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其实你越 manage 的环境，也就是说你帮他弄好一整套的东西，其实你就会是在 impose 一些限制啊。好，那怎么样就是说还是有些弹性，不是说用了这个平台之后你就被绑死，就是说你只能用 TensorFlow 某个版本啊，或者是你的连线方式你一定要用 Jupyter 啊，你没有办法用一般的这个VI 写 code 啊，就基本上就是我们必须要去考虑这些 enterprise 里面的应用的情境。好，那所以PrimeHub 我们做什么事情，为什么一开始会做这个呢？其实是这个AI 学校啊，就是台湾人工智慧学校，在应该是2017年底的时候，那个时候陈生伟老师他就是很热血发起这个project， 那大家知道陈生伟老师其实就是离开我们嘛，那他过去其实帮助 PyCon 也以及所有的 Open Source 社群非常的多，所以像是中研院的场地其实都是他帮忙这些开源的社群来借的，好，那所以 anyway 他那个时候就是说，哦，这个高教授，我那个3个礼拜后，我有200个学生要上课，然后我们现在有30台 GPU server， 那现在怎么办？哦，OK， 就是那我就说，我 survey 一下，哦，好像可以从 zero to JupyterHub 这边把它改一改就可以了，哦，改一改就可以了。好，那结果发现这一改就改很大。好 ，Anyway， 那我们现在有一个 CE 的版本哦，就是大家就是欢迎去上面看一看，那基本上就是大可以把它装起来，那你大概会看到这样子的，就是 user 会看到这样的画面，就是一般的 JupyterHub 开起来之后，就是说你 user 就是说要开机器吗？还是要关机器？啊，没有什么选择。好，那我们是做了一些customization， 让你可以用管理员去控制说有哪一些类型的机器的大小，然后 image 的大是哪一类，
装了哪一些这个library， 以及你这个 group 的人他的资源用量的限制。好，那其实最重要的其实就是有一个 team 的概念，就是说你可以切换这个 team， 每个 team 会看到不一样的这个 instance 跟这个 image， 好，所以这个会随着这个 team 切换而改变。好，那管理员他就是可以 去 define， 就是说你有哪一些这个资源的 pattern， 就是大概是什么样，就是类似 instance 的概念啦。好，那所以基本上他就是做完这些设定，那你的 user 就不用想太多，就说哎，我现在到底要 request 多大的机器，反正你就是 small medium large 选一个，或者是我就告诉你某个 project 你就是只能用 medium。 好，所以基本上就是 降低了一些这个管理的 overhead，让这个 data scientist 可以就是专心的，就是说，哦，我就是开这个 project 里面用的 TensorFlow 版本。好，因为像我们有的客户就是我们遇到说，哎，其实他们已经很厉害，做了很多 AI model， 可是这个七个 project 完全用四个不一样的 TensorFlow 版本。好，所以这个 in real life 它一定会发生，但是我们怎么样让这个事情是 manageable？ 好，就是我们在解决的问题。好，那再来就是说，刚以上讲的这些 open source 的功能都有啊。那以上讲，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一个 managed service， 其实 data science platform 或是什么东西，其实就是会造成一些限制的。那所以我们怎么样去解除这些限制？第一个就是说，哎，你还是可以 SSH 进去。好，所以我们的这个开这个机器的时候，你可以勾说，哎，我要 enable SSH。那你进去，你就可以用，比如说 VS Code Remote 啊，或者是或者你就是用你远端连进去，用你习惯的方式去写程式。好，那所以就是让这个限制把它降低下来。那提到 VS Code， 其实在这个 Jupyter Lab 里面呢，它有一个方式叫做这个 In Jupyter Lab 的 Proxy。好，其实它可以把第三方的服务包在里面。好，所以有人就把这个 VS Code 就直接包在这个Jupyter 里面。所以你去开了之后，你可以不用开 Jupyter 的 Interface， 你可以就是在这边开 VS Code， 用 VS Code 去做开发。好，那另外我们常见到一个问题就是说 data set， 就是说哪一些就是说当真的要开始做 data project 的时候呢，就是这个 team member 就开始在问说，啊， data 到底在哪里。好，所以在我们这边我们就会让他可以 configure， 就是说哦，你开了某一个 project 就自动会 mount 上来在某一个特定的就是 file system 上某个地方。那你可以 configure， 就是说谁可以读写这些或是唯读这些资料集，那它就会变成 file system。那总之简单来说，就是我们在解决，就是说其实 data science care 的事情是 build model 出来。好，那我们把下面这些就是有一些比较系统层面的事情就把它做掉。好，那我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这个这个是通用，就是 CE 跟 enterprise 大概的架构上都是这样子哦。主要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就是key clock， key clock 还是一个 open source identity provider， 作为所有的 authentication 跟这个 authorization 的这个就是 component。 好，所以谁有这些权限做什么事情，哪一个 group bind 的哪一个权限，基本上就是在 keycode 里面进行。那我们这边就是有一个 API， 是主要是 GraphQL， 那它会 resolve 所有的这些user group relationship， 然后刚刚讲的 instance data set 这些 relationship 基本上用 GraphQL 包好。所以你的前端其实就是问 GraphQL， 那 GraphQL 它会把需要的资讯 store 在 either 是 Kubernetes 的这个 custom resources， 或者是keycode 里面。好，所以它大部分是 stateless 的，就是 state 全部在 Kubernetes 或者是 keycode 里面。那我们有 controller 去做像是EE 里面的这些 jobs 啊，或者是一些额外的事情。好，那所以架构上大概是这样子。那所以用了蛮多这个 Kubernetes 的这个 custom resources 的这个 paradigm 去设计。好，那最后想稍微讲一下，就是说 MLOps 这个主题就是最近非常的热门嘛。好，那基本上它的大概概念就是说 ML 加上 DevOps。好，那但是它的目的是什么？好，它目的其实是要让这个本来我们虽然可能都是同一组人啊，就是 data scientist， 然后 data engineer 跟 ML engineer， 有些很多单位是一组人，但是它做的事情是有点不一样的。好，那怎么样去让这个中间的这些就是说隔阂去打破，让整个流程更顺。好，那所以其实我们发现大概有几个主要的 challenge 哦。第一个就是说，这个资料流跟最后 model building 到它进到一个 deploy 的情境的这个 pipeline， 其实目前是没有太大的标准的，就是说每个人大家都自己 build 自己的 pipeline。好，那所以这个就会让你要 manage 这个流程变得有点困难。
好，那再来就是说 model 的 deployment， 你怎么包 model？ 每个人大蛮多人大概就是也是自己写一个 flex server 把它包起来。好，那目前有几个就是稍微往标准，就是跨 framework 好可以共用的一个模式。好，那我就说如果采用这个的话，可能会让这些事情简单一点。好，那再来回到就是说我们一开始讲说这个 notebook 它是这个可能是有点不是那么好的 practice 在做跟 software engineering 比起来。好，那其中蛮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大家对于 notebook 的 versioning 其实是不习惯的。好，就是说因为它其实 notebook 是一个 JSON 档嘛。好，所以你就算 version 了之后，你其实你的 natively tool 没有办法直接 diff， 你可能要有些 plugin 才能看这些 diff。好，所以让这个可能大家 data scientist 或是使用 notebook 的人的习惯就没有这个习惯。好，那所以怎么样让在没有这个习惯下，我们可以自动的去做versioning， 其实不只是 notebook， 还包含 data。好，你每一次 training 它其实这个时候的 input 的 data 的 snapshot 是什么，我们有办法把它存起来，其实都关乎你有没有办法让这个MLOps 是顺畅的。那我们刚刚讲要解决的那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其实就是说你做一次 model 很单纯 ，deploy 一次 model 很单纯，可是这个 model 如果要持续去更新，你有新的 data 进来，你有新的 ground truth 进来，你要怎么把这个 loop 连起来？好，其实这个我觉得就是要解决的问题。好，那目前而言就是很多地方很多断点，好，包括刚刚讲到这三个 challenges。好，那我觉得逐步看到有一些converge 的可能性啦。好，那我们当然也 support 一些 standard practice 在我们的产品里面。好，那我今天举一个，就是说，蛮多地方的 practice 其实还是说 notebook 做 exploration， 然后我们再找人把它重写一遍，变成一个 library， 变成可以 deploy 的东西。那我觉得这个开始有一些有趣的变化，在这个18年这个 Netflix 的这个 talk 里面，他们有讲到，就是说他们把 internally 的这些就是 cron job 或是各种 batch processing 的 job， 通通换成 notebook。哦，听起来很疯狂，对不对？不是放在 cron 里面跑一个 script 就好，为什么要把它变成 notebook 呢？好，那其实它原因是就是说它可以帮助跨部门来做沟通。好，也就是说我今天假设譬如说是台湾 top 10的这个，或者所有国家 top 10的这个就是 Netflix 上面 watch 的是什么东西的这个 job。好，那其实你每一个就是会有一个 output notebook， 它告诉你资料从哪里来，然后可能先 plot 出来，然后再做最后的统计，再把它写入到某个地方。好，所以每一步的这个流程是transparent 的，你不用去 dig log， 你就是从一个有点像是真的是 literacy programming， 你可以看它的流程做了什么，那它的 intermediate 的结果是什么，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好，所以我们发现就是说其实这个开始有点在改变，就是说 notebook 只是用来做 exploration。好，那所以现在开始有像是 paper mill 这样子的工具，就是你可以 parameterize notebook， 然后呢把它的结果就存成一个新的 notebook， 那你可以再从这个结果里面 extract 出资料出来，好，作为你的这个 pipeline 的 input 或是其他的用途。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就是我们就是说notebook 有没有办法直接变成这个 job 呢？好，就是我们看到有一些 plugin 在做类似这样的事情，包括像是CoolFlow 有一些机制把 notebook 可以用 DSL define job 然后送出去。那我们其实也在就是有一些尝试啊，就是说这边是我们的一个新的 alpha feature 的范例。基本上就是说你可以在这个没办法点，你可以在这个 function 这边你可以 define 用一个 decorator 说这个其实是一个 job， 我没有真的要执行它，好，不要没有这样在 local 执行它，而是你要把它 submit 出去。好，所以你真的去 call 它的时候，那它基本上就是会是一个 sunk， 就是把那就是你有一个 ID 啦，然后只是直到远端的某一个 job， 然后你可以去等待它的结束。好，那所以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说你可以在这边直接做很简单的 hyperparameter tuning， 你不用用另外一个其他的工具。好，你这边直接一个 for loop， 然后你就 submit 五个 job 去这个 cluster 上面去 run 它。好，那最后你就可以让这个结果回来。所以这个是我们在实验的一个 feature。那未来希望把它变成一个 Jupyter Lab 的 extension， 直接在上面可以说submit 整个 notebook as a job， 然后 with some parameter 这样子，然后你可以看到就是说最后它回来的结果是怎么样。好，那其他就是说整个跟 MLOps 这边
我觉得前面那个 Max 有提到，就是说，其实很重要一件事情是最后落地的这个整合的这个东西做得好不好？好，那我现在开始觉得，就是说有一个趋势是最后的这个跟你的 end user 结合的这个地方，有一个新的 library 叫做 Streamlit， 那它基本上就是用 Python 可以有点像是 declarative 的讲你要用 model 来做什么东西，好，就有点像传统上我们可以用就是像 IPyWidget 这样子 interactive 的 notebook， 好，你可以去调一些参数，然后它就 plot 出不同的东西来，但是它这个东西更 expressive， 好，那所以就是说你的 model 要做很 lightweight 的应用的时候就变得非常简单。我这边举一个例子，这是我们前阵做了一个 demo， 就是说把那个立法院的这个法案自动做标注，好，立法院的国会图书馆它本身就有做法案的这个分类，好，那我们就是反正 train 了一个就是 BERT based model， 然后去看看就是说我们能不能predict 它的分类。那我觉得这个效果非常的好，就是说左边这边是讲到石虎嘛，好，那他知道它是保护动物，虽然过去立法院的法案里面从来没有出现过石虎，这是第一个。好，那所以你可以直接 predict 说，它就是因为 BERT 的关系，所以它知道。好，那 anyway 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说这边它当然后面有一个 model endpoint 跑在那里。但是前端这个东西大概是一个十行的 Python， 你就可以把这样子一个 interactive 的东西做出来。好，所以你可以调一些参数啊，然后你可以让它去based on新的 input 做 prediction。好，所以我在想说，接下来就是说这一类的应用，它也许会跟 MLOps 在一起。好，就是说它跟这个 model 的 packaging 可能会在一起，就是说它对 model 怎么讲，呼叫 model wrap 它本来的这个 simple app， 好，有可能会就是说这整个流程会串在一起。好，那等一下有点时间来 Q&A， 所以最后我就说一下我们的 mission 其实就是让 AI 的 workflow 快十倍啊，因为我觉得快十倍就会让本来不可能的事情变成可能。好，那我们现在有一些还不错的客户这样子。好，那刚好提到我们的 CE 的版本大概是主要左边的这些功能，那比较 enterprise 要 Java 排程啊，然后一些比较 monitoring 的事情，我们就是有收费的这个版本。好，那我们在 PyCon 的这个 Job Board 其实有贴，我们目前在 Hiring， 所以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来看一下。好，那我们基本上就是希望AI 在 Production Work Actually Works。 OK， 好，那谢谢大家，现在有一点 Q&A 时间，谢谢。好，请问现场的听众有没有问题想问讲者的，请举手。好，后面有一位，等一下。请问一下，那个单台机器的话，用 CE 版本也 OK 吗？单机的话，单机的话可以使用 PrimeHub CE 吗？可以。那还有其他人要问问题吗？可以。我最近在看一些 tools， 像因为我们现在做实验的时候，其实蛮需要 track 我们的 hyperparameter。我知道之前有提到过，像有 weights and bias 或者是 ML， 其中一个 topic 就是 ML flow 嘛。那如果我想要把这些工具整合到 PrimeHub， 有什么样的做法？OK， 所以像是 model， experiment tracking 好了 ，experiment tracking 有几种做法。那像 ML flow 的话，它基本上它会有一个 server， 好，所以如果要把它整合在这里面的话，一个方式是说。可能变成一个 JupyterHub 的 extension， 那所以你就会有一个常驻的 service 开在那边。好，那所以你的这个每一个 experiment 它要送这个stats 回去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地方可以送，那它可以绑在 JupyterHub 上面。好，那或者是说其他的话，像是 ModelDB 啊这些东西，就是说一个选择是说你可以把它变成一个 standalone service， 就是 in parallel to你的这个 ML system， 然后它就是一个 well-known 的 endpoint， 所以你每一个人的 experiment 就说 OK， 你该 log 的事情就 log 去那边，对，大概是这样。好，我们还有听众想问讲者问题吗？好，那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谢谢讲者，谢谢。然后我们感谢 InfuseAI 赞助我们今年 PyCon 的活动，谢谢。然后后面有。